讲的那个。看工地啊，看朋友的工地啊，要多变的。工作完、运动完，当然是来曼谷吃个好吃的饭啦。假日啊，吃个早餐啊。这鸡看起来真可口啊！纯英文菜单，还没图片，好在我还看得懂。How are 对， you? 我英文还可以。I fine, thank you, and you. 这差距很